红色的玫瑰是情人占有的渴望，黄色的玫瑰是爱人伤心的眼泪，紫色的玫瑰是女人浪漫的期待，一朵朵盛开的玫瑰是一个个神秘美丽的女人，她们一双双勾魂折魄的眼眸，隐藏着人世间最动人的故事。玫瑰园里的女人，冷眼旁观又迷失人生，那双让人震撼而感动的眼睛，我们称之为玫瑰同龄眼。在苗栗头份民安村担任村长的李乌来，乡民们都尊称他为乌来伯。他平日非常的热心公益，没事呢最爱养养鸟，种种花草来打发时间。在这个宁静少纷争的乡下，乌来伯一切都感到十分满意，唯一不顺心的就是村里的一户人家经常发生家庭纠纷，让他时常感到头痛万分。你就拜了拜了，给俺们拜了拜了。这不用拜啊，我来了叫你莫太气啊！啊，啥话呀？啊，搁拍起来，真正是比较有啦。昨我这个苦工过啊，尔啊，今搁拍起来，好有够时钟啊！好啊好啊，莫坐坐念啦，即马来去啦。好啦好啦，紧啊紧啊紧啊！来来来来，好，我这个团长是照顾完了，一看看嘛，落管一家伙啊。进来进来，好了好了好了，你这个人真可怜，你来啊，妹啊，你去当老爷太死人了。啥子？你两个被围着敲，我让你做台上人。好了，你别抬，我先抬完好了。你妈，你来吧。啥子？这是我老大事啦，要你去管了，操啦！哎，你是讲啥话？我是船长呢，我若无管，我啥要管？凭良心说，刘来对眼前的这个刘旺来实在是厌恶到了极点。他平日无所事事，只会喝酒闹事，还有与狐群狗党鬼混。没钱的时候呢，总是打骂妻子和女儿们要钱。有钱男还好，一旦没钱，旺来就会抱着瓦斯桶威胁要和全家人同归于尽，或者是故意跑到大马路上等着大卡车说要自杀。旺来不要脸，但是阿娇跟女儿们却还要见人，逼得他们常常死拖活拉，哭着把旺来拉回家，然后再到处的借钱来给旺来消气花用。面对这样的父亲，一家人都感到十分气愤和难过，尤其是个性倔强的美林更是看不起父亲，常常与旺来起口角，让夹在中间的阿娇和小女儿美芳颇感为难。旺来这样的举动，就连附近的邻居也觉得不堪其扰，所以常常请他前来调解纠纷。所以李乌来对这个不是生产又不懂得珍惜家庭的男人心里真是唾弃极了。今天要不是因为职责所在，又觉得美玲母女三人可怜，她才不想淌这趟浑水呢。好啊，你们都怎么来讲我是杀啊？你来都砸头的，我让你怕惨了。唔好啊，来敢怕？你来敢怕？我就来派出所叫警察来抓去。会惊哦，会惊上好啦。他拄仔发生什么代志？讲我听。我先来讲，干你什么事的？哎。啊！你讲这是什么话啊？我是村长呢，你拄仔举刀要杀人呢，啊！我若无调查清楚，要怎会使呢？你讲，唔讲吼？唔讲我问别人。阿娇，他拄仔是发生什么代？阿舅伯啊，代志是安尼啦，啊，着问到美玲咯，讲要去湾里哦，得先天精灵修炼啦。先天精灵哦。说起玄天真人，李乌来实在太熟悉了，他可以说是一名传奇人物，本名叫林世龙。大约在一年多前，院里有一位叫陈木和的儿子
不知为什么，竟让不知名的邪魔入侵，整天疯疯癫癫，随时都会躺在地上口吐白沫打滚，所以特地从外地请侍龙来收妖伏魔。哼，我红妖魔鬼怪，做手黑做外乡。蓝先生，我看恁后生是去予山精唬着，也毋过已经互我制服掉呀。这是要安怎？你放心。真是，今嘛总算是大功告成啊！天林啊，我脑子拢无代志啊！要，伊今嘛是无代志啊，也毋过因为伊身体灵气不足，上好是对我修炼，安尼才袂遐尼简单，告成无得亲，知无？世龙的话，木和起先还半信半疑，不过后来儿子的病势果然一天天痊愈，气色也好了很多。然而最让木和佩服的是，因为世龙的指点，让他在生意上大大的赚了一笔钱，因此木和非常的高兴，对世龙更加刮目相看。最后还出资盖了一间道场，专门给世龙居住修炼，顺便呢传道说法。有木和的支持，加上种种神机，世龙因而声名大噪，许多人赞叹他的法力，就自愿跑来追随他。咱做人千万不能做歹代志。俗话讲，举头三尺有神明。如果恁一世人若是无好好修炼，后世人永远会坠落在生死悲痛轮回之间。希望恁将我话藏在心肝内。是。世龙的神迹越传越大。乌来伯也曾经好奇地前去看看世龙到底是何方神圣，仔细一听，世龙传的道法都是与人为善，甚至为信徒指点迷津、算命收妖，也都不收分文和回报。这样宽大的胸襟，更让许多人赞佩不已。讲实在啦，修行嘛是袂歹，照我小了解吼，迄个现验真人。伊风声嘛袂歹啊！你骗笑的，你是知啥呀？我看伊明明就是一个骗财骗色的骗色啊！你甲看伊，你甲看伊，啊！你骂到吼，含一间厝都住袂住啦！我黄炳林吼，伊就是叫放虎啊！啊，无咱死哩死哩体！阿爸，我求你阿爸去啦！我会安尼做，嘛是为着咱大家啊！为着大家，你若真正为着大家。你都不应该死掉头路啦！即马规家口都甲靠你一个人去赚钱嘞，啊！你即马唔做，我是要食啥呀？哈！阿爸，你当去做事啦！而且你阿妈已经毕业啦，伊会当倒赚钱呀！我就是哦，认为讲我伫咱这个家，这个已经死，我唔正想要来去收钱。你哦，阿爸。我知道我来做太冲动了，要搁为着咱大家，较好死啦！我一定爱支持今年修炼啦。阿达无，阿达无，咱家阿爸搁凄惨啦，阿爸。我叫你放屁！你这个狗，你信的是什么狗啊？竟然出趟家己厝的人啊！你哦，哎，王来，你唔敢过乱来哦！你若过乱来哦，我叫人来拍手。美玲。其实恁老爸讲嘛无唔对，你厝的吼修行嘛会使，何必要出家呢？好啦，阿爸，我知影你是好意啦，要不过这其中的玄机是你无法度通了解的。阿爸，阿母，你好，你好，你能了解我的苦心。我要来走了。
你唔通怪我，我是真正袂用好的。你哪懂嘞？米莉啊，你竟然敢敢踏出这个大门插步，我就当作无生你这个头家，跟你脱离边界关系。阿爸，不管你哪讲，我就是要来替死金莲的。米莉，在乌来伯的感觉里，原以为这只不过是美玲为了寻求人生的信仰，离家追随有道之士修炼的小小事件。只是任凭谁也想不到，两年后的美玲竟然脱胎换骨，蜕变成另一个人。她不仅帮玄天真人将神坛的规模扩大，更令人讶异的，她自己还修炼了一身法术，举凡收妖伏魔都难不倒她。甚至在玄天真人闭关修炼准备成仙的这段时间，还全权做主地打理神坛，俨然就像是玄天真人的化身。生命有只是在眼前，若想要得道成仙，就必须要放下自我，看破红尘，了无是非，千万袂好做歹代志。啊，若无，一切的修炼拢会变成白费，知影无？是，我一定遵守先祖的教示。一个礼拜后。由于玄天真人的神机太过传奇，还有正在修炼成仙的消息走漏，许多杂志电视记者就来此争相报道访问。梁叔家就问姐哈，还能今年什么时再出海呢？真是的，此乃天机，不可放过。梁叔家就问姐，还能今年安怎会闭关修炼？两个月前，太上老君要甲托梦，讲伊生日已经到，所以伊唔才闭关修炼。梁叔姐，啊，阮即摆来当见到玄天真人，啊，彩虹姐呢？当然袂用的。敢若翕一下相也袂使？袂用姐。安尼伊啥物时阵会出来？我拄则毋是有讲过，天机不可泄露。嘿，阮一逝路遐远来遮，就是为着要看玄天真人一面啊。因为讲是文殊菩萨来转世，啥个要成仙？这一切拢是天机，是一般凡夫俗子无法度通了解。感谢各位施主。我想今仔日采访就到这为止啊！真是的，我要来坐上。哎，只是呢，他万万没料到，他这样狗仔队的精神，竟然意外地带演出一段骇人听闻的故事。这是什么味啊？由于发生命案，所以不止惊动了神坛，也立刻惊动了警方。刑事局的李组长接获报案后，马上就率人赶来。乌龙受罚，你大家别紧张。玄天真人伊唔是死啊，伊是修炼有成，得道成仙去啊。李
你们谁是这里负责人啊？齐望。既然你是负责人，那请你告诉我，这到底怎么回事？好。美林说，世龙是在两个月前梦到太上老君指点，说他即将列入仙班，于是叫他闭关修炼，等待完成后便可前往仙界。 所以世龙在闭关前还特别交代美林，千万不可打扰他练功，以免前功尽弃。美林谨遵玄天真人的话，不管发生何事都不敢前来打扰，而信徒们也纷纷遵守这个规定。表姐，我们警方办案是讲究科学为根据，请老实告诉我，不要骗我。我讲的拢是实话。 阮师傅真正是得道上身，修行正果，混游四海去。你简直胡说八道！万物皆有命，在生死的轮回当中，有真多代志是现代科学无法度解释。你，我叫是为是讲啊，要信不信，随在你。好，我暂时相信。你们给我好好仔细搜查，千万不要留任何蛛丝马迹。是。 美林的说辞自然无法说服李组长，他甚至直觉美林一定与这件命案脱离不了关系。但是在还没有任何证据的情况下，李组长决定先不打草惊蛇，一边暗中派人盯住美林的行动，一边等待王法医的初步鉴定出炉。只是接下来几天，神坛里依旧照常作息。 甚至连美林也没有任何异状，这不禁让李组长感到迷惑。要是世龙的命案和美林有关，一个杀人凶手会那么镇静吗？难道林世龙是自然死亡，真的成仙去了？局长，哎，老法医，你请坐。迷信毕竟逃不了科学的证据，事实的真相永远只有一个。哦，这什么意思？ 我已经证实林世龙是他杀的，真的，来。根据王法医的鉴定，世龙死亡的时间距离现在大约有两个月，尸体已经大部分腐烂，体内的骨骼又很完整，根本查不出有任何他杀的可能。可是他却在世龙的腹部发现了异状。什么异状？ 林世龙腹部的蛆生长速度比其他地方快了3到4天，按照蛆的生长周期来看，这是不可能。除非林世龙腹部先有外伤，先行腐烂，否则不可能会有这种结果。照这样说来，林世龙应该是他杀的，完全正确。这个容易被人忽略的小细节，在王法医的细心观察下，证实了林世龙在生前可能是被人用尖锐物品刺杀而死的事实。 可是美林为什么有那样的说法呢？难道他在隐瞒什么？他是最有机会下手，也是最容易哄骗众人脱罪的人。那么他会不会是凶手呢？如果凶手不是他，那会是谁？李组长满腹的疑问猜想着，决定再度走访神坛，详问美林事情的经过。 根据法医的鉴定，我们已经证实林世龙是被人用尖锐物品所刺死。关于这件事情，你作何解释？这边哪可能？林世龙，伊不是去用台死，伊是得到先生去啊。请你们让我别讲话。法医都已经鉴定出来了，希望你诚实的跟我们警方合作，把你所知道的事情告诉我。 我所有知影的代志，拢甲你讲，要信不信随在你。大门伫遐，请。刘美玲，我老实告诉你，我认为你跟这件事情脱不了干系，说不定凶手就是你，对不对？请你们把我别胡乱来嘛，阮师傅是我上界尊敬的人，这你去问谁，谁拢知啊？阮才无欢迎你，请你离开。
好，你等着，我一定会找证据叫凶手绳之以法。美林不安的神色，任谁都猜得出他的心里一定隐藏着一个极大的秘密。只是在没有任何证据下，又该如何让美林俯首认罪呢？为了查明事情的真相，李组长只有发挥他锲而不舍的精神，他开始查询周边的人物。 希望能发现一些蛛丝马迹。可是，当李组长将箭头指向美林时，信徒们却都大摇其头。哎，那有可能啊，暑假是师傅上疼的主啊，那有可能去抬师傅啊。好吧，那我再请问你们，林世龙生前是否曾以人绝怨？不会啊，师傅平常济世救人，大家都很尊敬他，怎么可能和人结怨呢？你们确定？确定。好吧。 谢谢你们。自然，李组长也没有漏掉美林的亲人。啥？不可能的啦！阮美玲伊无可能杀死金树良的啦，而且，因是单纯的师徒关系，你莫学袂讲哈，莫去破坏阮美玲的名声嘞。刘先生，我没这个意思，我只是假设。 假设，迄嘛袂用的啦，怀疑凶手毋是阮美玲啊，就是啊啦。赵律师的意思说，你好知道凶手是谁啊？我，嘿，警察先生啊，我哪来啊？毋是迄款意思啦，伊无迄种意思啦，是讲吼，阮兜美玲吼，自细汉就真乖，伊无可能会做即款代志啦。阿来啊，对无？对，对，我就是即个意思啦，凶手一定是别人啦，毋是阮美玲啊啦。 好吧，既然这样，你相信你。不过，如果你没有进一步消息，麻烦你跟我们警方联络。我知啦。告辞了。我知啦，哈。顺行。今仔日顺行哈，顺行哦。李组长离开刘家后，立刻前往村长家找李无来。 你早定哇！你卖问我了，我真正吼唔知影啦。可是据说当年刘美玲离家要去追随神天镇的时候，跟他父亲吵得很凶。这个事不是也是你处理的吗？哎呦，李早定，我逐工吼处理遐尔济代志啊，我今嘛吼年岁遮济啊咧吼，啊头壳吼今嘛给足歹啊咧，啊你今嘛向我甲问，啊我哪会记你啦？哎，好吧，那我再请教你一个问题，你有没有听说林世龙曾跟什么人结过怨？ 或什么人放风声要杀害他？这我没听嘞。好吧，那你继续忙吧。啊，左弟，啊你顺行哦，我若有消息哦，我也随时给你通知啦。好。为什么？为什么连村长乌来伯都透露出如此怪异的神色？这些。 自然隐瞒不了办案经验丰富又观察细微的李组长，只是他究竟该如何做才能挖掘出事情的真相呢？等一下，李总长。 请问你有什么代志？我是无事不登三宝殿，刘美玲。我们警方已经调查出凶手是谁了。像，哼，应该就是我吧。哼，当然不是你。不过这个凶手跟你脱不了关系。你是老白讲啥？哼，真是死鸭嘴硬啊！来，把他带过来。好。 怎么样，刘美玲，是不是该负责认罪了？我，刘平，你，美玲，对不起，我什么都说了。整个事情即将水落石出了，只是在这个叫做陈玉萍的女子现身之后，美玲为什么会起这么大的反应呢？ 这一件命案的背后，到底？
到底隐藏了什么吊诡的故事？美玲和玉萍到底是什么关系？而杀害林世龙的真正凶手又究竟是谁呢？说起这一切的前因后果，就得从美玲认识林世龙的半个多月前开始说起。那天终日游手好闲的旺来又惹祸了。阿爸，你为什么偷塞我的钱？你讲啊！我辛辛苦苦饲这个家，今麦真无简单，欠淡薄仔钱尔，你又把我开开开了了。哎，你今麦是你讲什么话啊？我哪有跟你偷的？我是小借用的尔啦。你阿来啊，你哪会使安尼啦？那是美玲哦，欠款要做假证的呢。你是偷什么嘴啊？啰嗦啊！啊！好啦，我跟你讲啦，遐钱我是摕去甲朋友送甲投资做生意的啦。看啥？我知啦，恁一个一个拢看我无目的啦。无要紧，我会赚大钱予你看啦。到时，我伫本台里拢害你，毋就好啊。故意相信你讲的话啦，你也毋想看卖吼？你若真正会晓趁钱的话，你就咪甲阿公留落来，做啥拢败了了啊啦！你这不好路哦，你搁咧搞计划？今仔日恁爸若无好好甲你教示哦，明仔日就爬起来我的头壳顶啊！你爸今日表现好。以后你若挂了，你爸绝对无遐简单帮你煞，绝对甲你拍到你做狗皮啦！哼！这一件风波就在阿娇的劝解下暂时落幕了，幸好美玲的伤势并无大碍。然而，一家人对旺来与朋友投资做生意这件事始终保持着不乐观的态度。不过，内心底却又希望旺来真的能够赚大钱，好让家里早日摆脱贫穷。果然，两个星期后，旺来的投资结果出来了。拿旺来，去，去。快点！前方有什么代志？哎，你们坐下啦。拿旺来，去。你是？我是旺来的查某囝啦。查某囝真好，结恁老爸那结骨仔囝啊！紧出来，甲欠我少万千千的。少万，阮奶奶敢有欠你钱？无唔对，欠阮公司一百万。啥？欠恁一百万？这哪有可能啊？没有哪有可能，你去问伊本人就知啦。我甲恁讲啊，三天后我会过来。我来的时候要看到现金嘛，伊啊那无。啊那无要安怎？安怎？人饱猪吃，鸡仔甲你食到无饱吃啦，安怎？较细腻啦，呀，较注意。一听到旺来闯下了这样的大祸，阿娇首先伤心的哭了起来。美玲立刻气冲冲的跑到旺来房间去问个清楚。原来旺来之前拿了美玲的存款，就是与朋友陈大义一起投资做生意，因为金额不够，所以旺来另外向地下钱庄借了100万来投资。没想到陈大义一拿到钱，居然卷款潜逃，留下这笔烂账给刘旺来收拾。只是旺来先前信誓旦旦地向家人保证一定会赚大钱，如今发生这种事，当然是无法拉下老脸承认自己的错误，也不敢告诉家人这件事。直到地下钱庄来要钱，这个秘密才被揭开。你讲要赚钱，结果嘞，钱无赚着无要紧，即摆我欠人几卡装潲。我跟你讲哦，这笔账你家己负责解决，卖跟我拖拖累啦。哎，我跟你讲，你赚的钱本来就爱给我开，我外口欠遐潲，你甲你小妹赶快替我还。你讲的什么笑话啊？哈，你做唔着代志，唔然唔知影我解。
讲话搁这么大声，敢讲你死了，唔惊落地甲了？好啊啦，丽玲啊，你阿爸，你也不是跳工的，你就是人减讲一句啦，减讲一句煞煞去啦。阿母啊，代志拢听到这个地步，你敢要替伊讲话哦？丽玲，阿娇，你赶紧倒转啊！我不准你用你的不孝路，害你死死在我外头啦！看要我人看你哦，心就烦。阿来，好啊！你别讲安尼就吓你，你若出你强要，我到你取消取消。美玲与父亲吵完架后，伤心的跑离家。她想着自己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父亲，现在他们哪有100万可以还地下钱庄钱呢？一想到这，他就十分忧心。父亲一向就是个做事不负责任的人，所以最后这个担子还是会落在他和母亲、妹妹身上。他们究竟该怎么办呢？阿婉啊，等我一下啦。哎呦，啊你哪会到这晚才来啦？咱真来去，啊若无神农堂要无位啊，你知无？哎，听讲这个玄天真人吼，功力吼高强，你知无？任何疑难杂症吼，那拄到伊吼，都一定拢解决，一定拢会成功的。行，时间未晚，较紧嘞，咱紧行。本来已经绝望到谷底的美玲，听到玄天真人的名字，立刻就像即将溺毙的人突然抓到一块浮木一般，因为之前他就曾听人说过。玄天真人是文殊菩萨转世，是来解救世人、普度众生的。现在又听到有困难找他帮忙，肯定马到成功。那么他究竟能不能帮美玲解决家里的困境呢？奉天五日，解脱轮回。生死根本若是解脱，就一切拢解脱。相信我所讲的话。唔通痴迷，真理就伫大家眼前，并无受到时间、空间的限制。正念、正知，当下就是，唔免行到天涯海角。想要到现天真人，竟然这么少年。看到那么年轻又温文儒雅的世龙，美玲实在颇感惊讶。只是在这个时候，世龙竟然也不经意地将目光望向美玲。你一定要记我的话，早日放下五尘，继续追随我修行，安尼唔该达到超凡入圣，达到天人合一的境界。施主，这位施主，您厝的。最近是不是发生什么代志？我看你印堂发乌，你一定是拄着麻烦了，是不是？师傅，你哪会知？我当然嘛知。而且我搁知影，总共你若无好好紧处理，恐吓免偌久，恁厝一定会出人命。哪会安尼啦？那恁师傅，我先该安怎办较好？这你先免紧张，我自然有办法替你化解。师傅，多谢你。美玲原本揪在一起的心，因为玄天真人的话顿时松开了。看着眼前的救星，心里真有说不出的感激。施主，你将这两项南瓜倒定啉，搁请一尊文殊菩萨倒去厝里放在神龛顶头，那呢就当改变恁厝的风水，也佮有丰收呢。杨哥，你千万爱记。每天都要早晚拜三拜，那呢，派阮就离开你了。叔，多谢你啊。世龙的指点，真的能帮美玲的家里摆脱厄运吗？要是他真有神通，为什么到头来他还是死于非命呢？回到家后，
美玲马上将玄天真人传授给她的改运方式一一照做，不敢懈怠。谁也没想到，两天后，玄天真人的话真的应验了。美玲的父亲在一间杂货店找到他的朋友陈大义，并将他扭送到警局。最后，在李乌来的主持下，解决了这起债务纠纷。美玲在经过这件事情之后，就对世龙十分信服。而且说也奇怪，最近只要美玲一闲下来，脑海中就不时缠绕着世龙的身影。这一点美玲实在不明白，不过为了感谢他，美玲特地带了一些水果前往神坛。习主，你总算来了。你哪知我会来？我不但知道你今日要来，而且我阁知影为什么恁厝遐尼无顺利的原因。你知影？这是因为你顶世人甲恁老爸小欠债的关系。小欠债？你的意思是？我想问你，平常时你对人是毋是拢足温顺的？也毋过，若是凡事甲恁老爸有牵连的代志的时阵，你的脾气就变足歹，对无？嗯。你敢毋知是为虾米？为虾米？这是因为你顶世人做出真多对不起恁老爸的代志，所以你这世人唔只来做查某囝来替伊还债。我跟你讲，尊公你即马若无好好修行来化解这段孽障，一恐惊引导以后一定会家破人亡，甚至你连后世人还阁继续承受这轮回之苦。尊公，你若是要化解，你会用追随我修炼。我相信，只要你有诚心，搁再加上我的指点，一定真紧就无代志。那安尼，师傅，我自明仔载开始对你来修炼，好不？这当然蛮好。也毋过，首先你要改变对恁老爸的态度，千万袂当搁甲伊起冲突。也若无，这个冤结会愈结愈深。万一若是我都化解，到时阵连我都无得来解救，你知无？我知影，师傅，我一定会遵守你的教示。听完世龙的话后，美玲为了摆脱自己和父亲前世的纠缠，开始每天通车，风雨无阻地从头份到院里听玄天真人传道说法。听着听着，美玲对世龙越来越是着迷了。最后甚至不顾家人的反对，决定辞去工作，一心到神坛里追随世龙。只不过这个决定也将美玲的家里搅得天翻地覆，不止劳动村长乌来伯前来劝解，旺来更狠心地说要和美玲断绝父女关系。面对这样的结果，美玲自然是非常的痛心。然而就在美玲踏入神坛的第一天，世龙就对美玲说出那样的话：“师傅，我行李已经放好势啊。”妙音，为师即马要恭喜你，恭喜你踏出成功的第一步。妙音，师傅啊，你安尼讲有啥物意思？我同你讲，想要修炼成仙，是爱照步数来。首先，你要先斩断七情六欲来修行。当你修行到一定的境界时阵，你自然就会神通。然后，咱修道的人都要抱着悲天悯人的胸怀来济世救人。安尼最后，你唔当会修炼成仙。我咧讲，你听有无？成仙，师傅啊，我敢会应承？当然嘛会应承，只要你若会当潜心修行。坚定向道的心，自然你就会达成目的。而且你阁是一个有慧根的人，只要你继续踮在我身躯边，一定真紧有当开窍悟道。多谢师父的教诲，我一定会好好修炼的。美玲搬进神坛后，就与另外几名女信徒住在二楼左侧的禅房里，男信徒则是住在禅房对面。
而侍龙则是住在另一边的房间。至于角落的小房间，则是侍龙的炼丹房。由于侍龙怕吵，所以平时除了禁止信徒来房间打扰他以外，还严禁信徒们接近炼丹房。由于侍龙的神秘，所以有关炼丹房的种种传说就此传出。有人说那儿充满着妖魔鬼怪，也有人说那是通往仙界与地狱的管道。总而言之，众说纷纭。幸好美林一心一意只想着追随侍龙修行，所以对这些流长肥短自然漠不关心。在这里，美林每天都听侍龙传道说法，剩余的时间不是与其他信徒出外化缘行善，就是念经修行。这种生活让美林觉得很踏实。由于美林为了来神坛修行不惜与家人决裂，所以侍龙对美林特别的照顾，平日嘘寒问暖，私下更常和美林聊些人生的道理。对于侍龙的眷顾，美林受宠若惊，尤其和侍龙接近时，侍龙身上传来的男人气息总是让美林心猿意马，不知该如何是好。苗英，师父，你是安怎的？无啦。你是不是累啊？嗯。啊，若既然安尼，时间也无早，我先去好困好啦。是，多谢师父。在神坛里修炼的每位信徒都有不同的职务，例如点灯、打扫、洗衣、炊食等等，当然美林也不能例外。只是这天夜里，美林却看到一件她不该看到的事情。冲回房里之后，美林的心脏还扑通扑通跳着。这辈子她不是没有看过成年男子的裸体，只是不知为什么侍龙上半身裸露的画面却让她刺激那么深。别那样的，别那样的，别想去，我别想去，我就想玩，我得好好想的，应该想的，别那关心。为主将先生的安乐过，独一切美国得小命过，得古老过，未独一切将最暗当过过，你将难过。对于这样的情绪，美林深深懊恼不已。她直觉亵渎神圣不可侵犯的侍龙了。这天夜里，美林睡得极不安稳，甚至在另一个世界里竟然与侍龙相遇了。无论如何，美玲还是觉得自己污蔑侍龙了。为了压抑心里的彷徨不安，她更加虔诚地念经，想借此来平复心中的澎湃。甚至夜晚，偷偷地跑到神坛，在菩萨面前忏悔。只是情欲魔人难以克制，
天人交战的美玲是否来得及悬崖勒马呢？收得了，是啊。看你这样上进的心，为叔实在足欢喜的。你实在是一个不可多得的人才啊！多少叔个夸奖。我看你修行也已经到一个境界啊。其实我有另外一种塑形修炼生身的方法。什么方法？我想要收你做我入世弟子，跟我进行双修。双修，师傅，什么是双修？等，你看，这都是双修。这要哪样的呢？哎，妙音，首先你的心思爱情，啊，先从人世间的礼俗放一边。我跟你讲，帮中术。是道家修行的一种方法，伊是借着采阴补阳的方式来达到阴阳调和的效果，才会达到无情无欲通天的境界，你捌无？也毋过我，哎，你听我讲，古早吕洞宾三戏白牡丹，都是一种道生气的方式。尊公，你若跟我斗阵双修，为师就会使将我身上的生气渡一部分给你，安尼你就让早日超凡入圣。张公，你无想要安尼咧？这我在世龙炙热的眼神中，美玲整个人融化了，她终于点头答应。师傅，我愿意跟你相许。好，真好，妙音。明仔晚戌时，是咱进行相许上好的时辰。到时阵，你也先用鲜花浸水，静心三个小时，然后。穿白布袍，等待吉时的时阵来我房间的。如果你千万会记得，就对白菜房讲，知无？我知啦，师傅。答应过后，美玲的心又开始狂乱地跳起来了。连回到房中，美玲心底还有如出嫁娘的喜悦。不过一会儿呢，美玲幡然醒觉了。他不该有这样的心思的，这是很神圣的一件事，他绝不能堕入世俗的迷惘。这天，美玲遵照世龙指示，开始认真的一样一样准备。到了晚上，美玲为了不让自己再次想入非非，她更加努力的诵经，来平静自己波动的心。师傅，对吧？斩断情缚，超脱宿命。妙音，今日所发生的一切，完全是为了修行，绝对袂使将个人的情缚掺入内底。也若无，就真功尽弃。招会人魔，知无？
这一刻，美玲只觉得世龙好温柔，温软的双手轻轻地抚过她的全身，让美玲不由得更加陶醉了。现在美玲早已忘了世龙交代的不能带有任何世俗的情感，她只觉得自己就像小女人，完全融化于她深爱男人的热情之中。美玲就像在云雾中飘摇，时间不知道过了多久，突然间美玲醒了。妙音，多谢你醒过来。看着世龙以如此神圣的态度，美玲心里不禁感到羞愧万分，直觉自己刚刚的沉醉实在太鄙俗了。她马上告诫自己，以后绝不能再有那样的想法。接着美玲就匆匆穿上衣服回禅房休息。往后的日子，美玲除了一般的作息外，在每个月的特定几天，世龙都会找她一同双修。虽然美玲一再地警告自己，但是每当和世龙亲热，那属于女人的微妙情绪还是令她难以自持。日子一天天过去了，美玲偶尔也会想念起家人，没想到这一天，当她出外帮忙购买粮食时，却让他遇见了母亲阿娇。美玲，阿母，你哪在这？我是偷偷在这里后边，阿母看卖好无？你变啥啦？你是不是日子过了无好？阿母，我过了足好啊，足快乐的。心情嘛足平静的啊，美玲，我才想你的呢，几礼拜我拢想要去找你，阿母拢给你阿爸做到，我今仔会当住伫个新大边啊，偷偷甲你看，这无简单嘞，我今仔才有这个机会，会当单独甲你见面，你敢有来听好无？阿母，我现在已经是菩萨的人啊，我不愿意跟你回去。我阿母，你别再讲了。对啦，厝的最近好无？好，真好。你阿爸，你现在嘛真振作，我有出去咧跟人做生意，还佫有啊，美芳哦。伊嘛去伫咧上班，薪水嘛真好，厝的哦，即摆哦，经济状况拢真好啦。就，你莫阁去想咧啦，你甲阿母来转好无？哦，阿母，我真正袂用甲你转去。美玲，恁是不是还阁甲恁阿爸咧生气？其实，恁阿爸伊嘛真想你啊，我几落摆。看到伊在你细汉的小辈，咧看，啊咧流目屎，其实哦，这出来哦，伊上疼你啊，你还阁会记得袂？你细汉时有一摆半暝啊发烧，你若把伊紧张起来，互你去陪伊挂急诊，我会记。阿母，莫阁讲啊！我想咱家即摆变到遮尔啊好，拢是因为我修行的关系啊。所以我会感恩，继续静修。若安尼，后摆咱家一定会阁较好个。阿母，你还是先回去啦，我要来走。美玲，美玲。阿娇望着美玲逐渐离去的背影，不禁难过万分。不过她明白女儿的脾气，从小她一旦决定什么就很难改变的。然而美玲又何尝不想念家人呢？尤其刚才阿娇说起小时候父亲旺来对她的爱，更是让美玲觉得刻骨铭心，难以抹去。
既然一个是慈父，一个是孝女，为什么今时今日反目成仇？他们到底是前世冤孽还是现世报呢？其实旺来以前也曾是个尽责的好父亲，尤其最疼爱美玲，只要有空就会带着美玲到处玩。在美玲小小的世界里，总觉得父亲是这个世界上最疼爱她的人了。美玲每天晚上总会缠着旺来说故事撒娇，旺来也乐于扮演这样慈父的角色。旺来以前自己开了间小工厂，赚了不少钱，有时因为工作难免要加班应酬。有天晚上，旺来因为与客户谈生意无法回家陪美玲，深深感到愧疚，所以一回家后就马上到美玲的房间。小看你了，哎，阿你抱起来走，阿娇啊，今仔你啥都顾啦，小看你靓仔。于是旺来就赶紧抱着美玲到附近比较大的医院挂急诊。经过医生诊断后，确定美玲是重感冒发高烧，幸而发现的早，所以并没有生命危险，只要待在医院里休息几天，准时吃药就好了。美玲啊，你起来了，巴肚枵未？要吃啥？爸爸买给你吃哦。美玲啊，你甲爸爸行到遐要搬休息，你敢知啊？你紧好起来，哦。爸爸在烤猪猪脸。那么你这个调皮鬼，甲爸爸害，你阿该袂安尼哦，阿无吼，爸爸都唔知你啊。哼，爸爸想听我的。啊，哎呦，哎呦，爸爸就听的。头壳疼哟。别紧，别紧。头先医生有讲吼，讲这头壳疼是正常，莫惊。我真正就疼啦。疼哟。别紧，爸爸吼，将你感冒的这小病毛、小痒毛，落甲抓抓掉，吼。啥？啥啥啥？哦，这只足大只，有乖无？甲单掉，吼，安尼袂疼吼。我你真好笑诶。由于这件事情的发生，所以让美玲与父亲感情更上一层楼。这样的情形有时连阿娇看了都觉得有点妒意。这时的美玲觉得自己是世界上最快乐的小公主，只要她要什么，爸爸都一定会变给她，她多希望能永远这样啊。只是好景不长，在美玲十一岁那年，所有的事情都变了。想啊，别吵我，我心情歹。你别吵我！这天晚上，旺来突然喝醉酒回来，什么也不说，吐完了就倒头大睡。隔天醒来，阿娇问他原因，旺来也还是什么都不肯说，就连见到了美玲，也是没好气的爱理不理。这令美玲感到十分难过，她不知道爸爸究竟是怎么了。直到有一天晚上，她听到旺来与阿娇争吵的声音。哎呦，阿来，你的公司哪会倒闭啦？你叫咱出来吃，后摆是咱哪过日子啦？都是你哦，不注意啦，你遐尼啊大笔的钱，咱是要哪下啦？怎管？好啊啦，你莫在那细细念啦，我要来知讲老大人伊会骗我的钱啦。啊！大家已经遐尔侪年的老朋友啊，我知咯，遐钱我会去存出来啦，免烦恼啦。哪有可能？遐尔大笔的钱呢，拢是你啦！到尾伊无钱是钱，唔当去用头提去。你敢掂去啦？我着讲遐钱我会去存出来，啊！你搁是你念啥戏啦？
美玲由于年纪还小，还无法了解大人的世界，更无法了解爸爸为什么要打妈妈。再加上美玲觉得爸爸对她的态度越来越不好，她直觉爸爸变了，不但不再接送她上下学，也不再陪她玩了，只会整天喝酒发脾气，还打妈妈。于是任性又固执的她就开始与旺来赌气，这让旺来更加无法忍受，以为自己生意做不好，所以连家人都看不起他。旺来就这样自暴自弃，越来越过分地过了十几年。这段日子，全家人仿佛都活在地狱之中。师父说也不对，但因为我来修行，爸爸不再变得这么好，出来的状况也可以改善，所以我要坚定下去，继续修行。而美玲自从与世龙双修后，在神坛的地位就提高了许多。每当世龙外出替信徒驱邪传道时，就会将神坛交给他占为打理，有时也会在信徒面前赞美美玲，所以呢，连带着也有许多信徒尊崇起美玲来。想袂到妙音师姐竟然这么厉害，师父你放心，我一定会跟妙音师姐好好学习。无影啦，是师父学落啊啦。后摆啊吼，恁若有啥物困难，会当尽量来找我，我吼一定会甲恁斗相共的啦。感谢妙音师姐。往后，美玲与世龙在生活上越来越契合，朝夕相处又互相需要的生活着。只是这样的生活让美玲渐渐地无法压抑自己的感情，有时世龙对其他的女性徒有比较亲密的言行举止时，美玲就会吃醋，虽然明知道自己不该这样，可是又无可奈何，往往独自躲在房里生闷气，与自己的理智搏斗。而在美玲追随世龙修炼的一年后的某一天，神坛里突然来了一名男子，这名男子的到来将会掀起什么波涛？他会是杀害林世龙的凶手吗？规身躯债，连所在都无通住。这边哪有可能的？这位施主，我看是一定你无够心胸，才变到安尼。你讲什么笑话？施主，在我看来是你的心思不正，所以讲我对你邪恶法术才袂灵通，所以神明才要处罚你。你又袂讲，你骗子，你骗神啊，你骗骗笑。这名男子开始在神坛里大吵大闹。还好神坛里的信徒很多，好不容易才将这名男子请了出去。各位，今日这个人就是你上好的照镜。人受的时阵，一定要专心一致，心无邪念，安尼唔则袂对人无道，则袂像伊相款，叫生命处罚。知无？是地主明白。这名男子之后
虽然还是有几个人来神坛里找过茬儿，但世龙总有一套说辞，所以美林与其他信徒们依然对世龙深信不疑，还是有许多人继续不断来神坛要求帮忙或追随世龙。每月初一，世龙总会带着美林与其他信徒一起出外布施行善，宣扬神旨。然而这一天在回来的路上，突然发生了一件事。雷世龙，你这混蛋，今天终于让我找到你了，你把我给害得好惨，我今天在讨一个公道。哎哎，给电灯，我刚好电。师傅不担心，雷世龙，快叫他们放开我！你这个骗财骗色的神棍，你不得好死，你会不得好死！玉萍，为什么到现在你依然执迷不悟呢？你是不是枉费为师对你的一番苦心吗？你少了这一套！我早都看清楚你的真面目了。我告诉你们，他根本没有什么法力，那些都是他骗人的把戏。什么文殊菩萨转世，什么太上老君的徒弟，那些都是他编的谎言。你们不要相信他，你们千万不要相信他。玉萍，你实在让为师太失望了。为什么你会对到这种地步呢？哼，你海眼，你是卑鄙无耻的小人，你骗我骗得好惨，害我被家里赶出来，流落街头。我今天一定要让你身败名裂，死无葬身之地。世上人必有悲，三世路未重。你什么心？李世荣，你早被捉成弄鬼，别人信你，我可不信。你这个作奸犯科、良心狗肺的臭男人，你死后你下什么神地？这名陌生女子究竟是谁？她与世荣到底有什么关系？她所控诉的是真的吗？这个突然出现的女子对美玲的冲击好大，可是世荣依然是他一贯温文儒雅的模样。好不容易众人回到了神坛，世龙居然一句话也不说就径自回房，而信徒们也开始议论纷纷起来。你在说哦，是不是你骗人的？嗯，应该不是哦，师父帮助过这么多人，敢讲也是假的？嗯，这样说也是有理哦。苗师姐啊，你感觉怎样？我也不知道。师傅，妙音，你对我对吧？是，师傅。妙音，你刚才为什么会飘离吧？您拄才来讨论我甲迄名女主的代志，对无？师傅，伊，你现在话，我讲你听。其实，迄名女主以前确实是我的地主。世龙说，刚才那名女子叫做陈玉萍，是他以前在台南狱警传道所收的徒弟。当初玉萍因为被交往多年的男友抛弃，导致无心工作，最后被老板辞退。听到世龙的神机后，就来要求帮忙。没想到等到世龙帮他解决问题后，竟一厢情愿地爱上世龙。只是世龙无法接受，以致他由爱生恨，开始到处散播不利世龙的谣言。就此以后，我若是去对团队，伊就想尽办法要对来。师傅，刚刚你唔惊以后伊要继续给你重伤？不要紧，妙音，我相信谣言止于耳者，反正清者自清，浊者自浊。我就将伊当作是上天对我一种考验。而且拄则我也应替伊念经度化，希望真紧，伊就应该迷途知返。妙音，你爱记哩，咱修行最后境界，就是爱当看开人生。所以凡事都莫想过计较，知无？哦。要若无，一无小心，就是会对你无道。师父，我知啦，我会注意。嗯。
美玲听完了世龙的解释后，完全释然了。而且接下来的日子，玉萍果真没有再出现。渐渐的，信徒们也淡忘此事，不再谈论。几天以后，世龙突然宣布，为了要让台湾人民安居乐业，决定举行一个百年难得一次的消灾植福大法会。消息发布之后，立即就获得了广大信徒的支持回响，纷纷踊跃乐捐。只是统计的结果，离举办法会的费用还有一段距离，于是世龙就吩咐信徒：各位，现在离咱的目标还差几多百万，我希望各位会当去外地传扬咱的道法，和全省各地善男信女都会当帮助咱完成心愿。是师父。师父，那恁我呢？你留伫我身躯边，帮我分担筹备法会的代志，知无？是师父。听到世龙要将他留在身边，美玲心里暗暗觉得喜悦。不过接下来的日子确实很忙，为了筹办法会的事，美玲到处联络。这一天，美玲到县政府申请租借道场所需的公文，没想到竟意外看到一个人，更加没想到这个人的一席话即将引爆一场惊涛骇浪，也将对美玲的一生造成极大的变化。这天，美玲到县政府接洽租借道场所需公文，路上竟意外地看见玉萍。玉萍一见到美玲，立刻掉头一拐一拐地走。哎，张大姐，哎，你不是跟那个查某的？我求求你，你别过来，我已经不在院里了，你千万不要告诉林氏了，我求求你，我求求你。你来变成安尼啦？啊！是乡亲娘子，你把你拍到安尼，你跟我讲，我一定会替你好讨了一个公道啦！不用了，我只求你回去的时候不要告诉林世龙就好了。我求你，我跟你磕头！哎哎，你看，来来来，起来起来！你为什么一直讲着真人的名？敢讲这件代志跟真人有关系？不不，我没说，你不要乱猜，你不要乱猜！好好好，我嘛跟真人讲，要唔过你也跟我讲，到底有谁跟你拍到变成安尼？是不是苏良？那安尼嘞，你紧跟我讲，紧。因为他怕我将他的秘密说出来，所以就叫人把我打成这样子，还叫我不准待在院里。恁两个之间到底有什么恩怨，什么秘密？伊为什么变在对你？其实我以前是他的徒弟，他告诉我说。因为我前世有孽障，要看他双修化解。后来我发现他作假，就想揭发他。可是就在那时候，他突然消失不见了，我就开始到处找他报仇。没想到，却让他今天这不可怕的模样。小姐，我看你是个好人，我劝你，还是早点离开他比较好。我听说他最近正在摆一个法会来敛财，你千万不要被他利用，当作戴罪羔羊啊！我不相信，我不相信。玉萍的话对美玲的冲击实在太大了。玉萍与世龙两个人，到底谁说的才是真话？真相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美玲虽然一再告诉自己不是真的，但是一想到世龙骗她的可能性，她就忍不住心中的气愤。马上回到神坛。雅英，你想怎？师父，跟我讲，你是你派人去把丹阳平拍掉烧，家己毁了，你家己脚骨断去，还佫有，你是要趁这件的花火，把钱都骗走？是不是？查某囡仔佮你讲甚物？
为师不是来讲过，千万莫相信这话。刚刚医生骨顶的伤，是跟你拍疼伤的哦。亮哥，我跟你相识的过程，为什么你可以咁快？这是不是害我啊？廖玉，你这是什么口气？讲讲是怀疑为师讲白话了，真是枉为师对你一番苦心教导。 奶奶，你跟我讲真相啊！真呀，假，假呀，真，真真假假，假假真真，你跟你破断了。真的是你做的，对我你跟我讲啊！本来真的是你做的，为什么？为什么你要骗我？为什么？你跟我讲。 美林伤心地离开神坛，开始漫无目的、失魂落魄地走在街上。万一世龙真是个诈财骗色的骗子，那他该怎么办呢？他抛弃家庭，全心全意，甚至超越生命地追随他。 可是到头来，他得到的又是什么？美林满腹的辛酸苦楚，却不知有谁可以听他倾诉。他就这样不知不觉地走了两个多小时。当他不经意地抬头，却发现自己竟然来到家门外。可是这个时候，他又怎么有脸再见家人呢？米莉，米莉，米莉，夏琪，米莉。 你转来啊！阿、啊、你阿爸讲啊，你好好去吼。无啦，阿母，我阿拄则无细腻吼，去红布山用着啦，无代志啦。啥事无代志哦？嗯。你若选遮多哈，你甲阿母你爸去，阿母点一寡物件甲你补一下好不好？你甲阿母你爸。阿母，唔免啦，我想吼，我想要你要了阿爸先去。戆囡仔嘞！ 你那爸脾气哦，即摆嘛改遮济呢，而且啊，厝内的生活嘛过了真好啊。即摆哦，你带爸甲人讲生理啊，因阿姆在转来啦，不要紧，行，阿母你来。唔免啦，阿母，我小弟来得要来转啊。敢讲，你不爱等恁小妹坐，伊天咪都下班转来啊呢。而且，咱母仔囝两个嘛真久无到底开讲啊，你加陪阿母坐好不？阿母。 唔免啦，新同学，我过来等你处理一挂代志，无要先来走啊。美林，我先来走啊，哈。美林，美林。没有勇气踏入家门的美林，又继续徘徊在路上。可是走着走着，他又回到了神坛。 苗英，你回来了。是啊，师傅。苗英，经过你冷静想法嘛以后，是不是发觉为师讲无唔对？真是的，师傅，我不应该怀疑你。嗯，苗英，你是一个聪明人，相信经过这件代志了后，你已经通过上天对你的考验了。你往生前的路，你搁踏进一步，为师感觉替你足欢喜。嗯，多谢师傅的鼓励。 这个时候，美林终于明白了，她再也离不开世龙了。管他是神仙也罢，骗子也罢，只要能留在世龙的身边，她再也无所求了。因为她对世龙爱恋早已深不见底。打从她第一次见到世龙时所产生的好感，历经了天人交战的挣扎，双修后的情欲之情，这些都是她心头抹不去的记忆，既苦涩又甜美。
就算世龙今天只是个普通人，他也愿意交出自己的一辈子。这天晚上，美玲在自己的禅房里辗转反侧，怎么样也无法入眠。突然间，美玲听到神坛大厅传来一阵窸窸窣窣的声响，原本她还以为是小偷，起身查看，没想到苏红，你这家是要创啊？你要怪何你？你要倒？哦，妙英，哎，苏红临时要紧事要来下岗，所以我刷淡薄钱。我不相信，之前咱要同你讲过。我就是决定的啦。无，你这是有代志麻烦着无？刚刚你要把这钱揢来做你走？无这代志啦。刚刚就听到他们是真的。你就惊我把你秘密泄露出去，所以你赶紧走，对无？妙英，我是真想要紧事要走，我一定要走，你放手啦。我听到是真的。起来吧。是要安怎啊？我什么代志啊？你讲吧，你保不对我客气啊！这老美玲，我警告你，你若敢放手，我就将你的命毁掉，毁甲刀片相款。林世龙终于露出了狰狞的面目，眼看着美玲即将遭遇到和玉萍一样的命运，却料不到事情的演变竟然出人意料。老美玲，警告你，你若敢放手，我就将你的命毁掉，毁甲刀片相款。真正是你？唔对，讲的嘛是我。所有妨碍我的人，拢无好下场，包括你在内。林总的，想袂到，你的心肝这么狼狈。别讲要废话啦，因袂惊就袂死。林总长。原来世龙真是个行迹踏遍全省、专门诈财骗色的神棍。由于美玲的疑心，加上玉萍的再次出现，他担心再也隐瞒不过去，所以决定放弃信徒即将带回的钱，趁着半夜卷款潜逃。只是没想到会让美玲撞见，至此而死于非命。而旺来所以会突然出现，是因为早上阿娇看见美玲哭红的双眼，觉得有问题，一颗心始终忐忑不安。等到晚上旺来从台北回来后，便马上告诉他。旺来一听到这件事，直觉美玲一定受了委屈，于是便马上怒气冲冲地准备到神坛与世龙理论。阿娇担心旺来火爆的脾气惹出事端，于是赶紧向乌来伯求救。只是现在已经造成人命，那他们该怎么办呢？各位，咱师父跟我讲，伊得到太上老君的指示，讲伊的生日已经到，所以伊必须要闭关修炼。伫个这段时间当中，咱绝对袂晓去炼丹房交流，为着赶出师门，知无？师姐，师父有没有说过我们法会哪时候举行？师父讲先延期，若是伊修炼无成，半年后等伊出关再来举行。卡斯公因来当修炼成功，得道成圣的话，就由我来主持这法会。不过各位请放心，师弟要闭关进前，已经把伊的神通拢传给我，所以暂时由我来替大家服务，掌管这个神坛。
想知影是你是真正的。对啊，无啥物本事啊啦。救命！救命！救命！明明实在，我都唔知是安怎，今仔上好起色变安尼。你想要紧张，我看卖啊。这位先生，我想恁某是去予予你整治疗的。那安尼，那要怎办？你先莫紧张，等我替恁某做完法事了后，我自然就害你一个健康的家。多谢你哦，多谢你哦。姐，阿婆啦，你有无正常啊？阿辛苦，多谢你啊，多谢你。你唔通安尼啦，来，紧起来。你安尼吼，我也承受不起啦。既事求人，本来就是我一个人，你无需要道理。请，多谢，多谢。嘉欣啦，你看，苏姐今日你着辛苦真长，对啦，对啦，对啦，到底啊？美玲的神通究竟是从哪儿来的呢？原来世龙死亡当天。吴兰波原想马上报警，将旺来移送法办，但阿娇和美林一直跪地苦求。吴兰波在了解整个前因后果之后，也很懊悔当初美林决定离家修行，自己非但没有阻止，还帮世龙说好话，所以会造成今天的悲剧，自己也有责任。最后众人商议，决定先将世龙的尸体移到神秘的炼丹房，再做打算。可是，在炼丹房里，美玲却意外发现了一些东西。翻看之后，美玲就了解这是怎么一回事了。原来，世龙所谓的神机，都是老祖宗留下来的戏法，巧妙地利用各种药物的化学变化，例如抓鬼收妖的灵符，其实是事先将黄表纸泡在姜黄药水里，然后再沾上碱水，就会立即变成红色。世龙就是利用这些，有时候还买通人造假，唬得所有信徒团团转。因此，美林决定模仿世龙，要父亲买通人，利用假神迹来增加说服力。所以，这起命案直到记者宋大荣来采访，才被人意外揭发。而关于李组长又是如何破案的呢？原来，玉萍离家出外多年，家人十分挂念，四处寻找，终于找到玉萍。看到玉萍狼狈的模样，未明原因，气愤报警。想不到阴错阳差，就把这整件事情给爆发了出来。你见我，我知我台死林树龙是唔对，也唔过，我无后悔。刘先生，杀人是要偿命，是要受刑责的，不是你想象那么简单的。我知呀，也唔过，为着我的查某囝，我甘愿，卡死来搁顶来一遍，我嘛是会安尼做的。不是的，都是我的呀，爸。你哩，阿爸无后悔，阿爸后悔是我花费了十几万呢，才会乎你，你老母，你小妹，拢吃吃济苦。阿爸，这一刻，过去的回忆一幕幕的在美玲脑海浮现，美玲完全明白了。父亲对他的爱始终没变，他还是那个在小时候帮忙他赶走感冒小魔鬼的慈爱父亲。天下没有不是的父母，美玲过去如果肯对父亲多一份关怀，大家一起共度过难关，或许
旺来就不会自暴自弃的堕落了吧。最后故事中的刘旺来一家人都被法院宣判1年到6年不等的徒刑，至于乌兰博则因同情美玲一家人竟然知情不报，让他不仅无法继续连任，甚至还因此吃上了官司。拿一粒沙，伤心感觉较自然。你痴情，阮了解，已经打动阮心弦。你该选择我，就后土情。将世界有啥人证明？最后甘会变分缘？爱你才用心，不敢对你有欺骗。你对阮的爱，希望真正有缘。爱。用心，无奈不敢有怨言。你对阮的爱，一定不敢表现。啊，到时共船爱共人，啊，爱恨相牵连。通过选择，有啥人轻松？